自从入秋后，过夜露营要是没有个取暖器，恐怕帐篷里的老婆孩子可就遭罪了。这几年我分别用煤油炉、柴火炉和采暖来解决我露营取暖的问题。今年我又拿到了一个新的取暖产品，就是我身边这款热先生的11B 燃气取暖炉。首先声明并不是我之前用过的这些取暖设备不好用了，而是我觉得作为一个户外店的店主，同时又是个户外博主，我是有责任和义务为我的粉丝们去测试新的产品的，这样呢才能根据不同的环境、不同的气候选到更适合的产品。废话不多说，上干货。热先生的取暖器是我目前用过取暖器里携带最方便的，5.38公斤的重量，即使是个女生也拿得动。它所消耗的燃料是丙烷气罐，这丙烷气罐无论是购买方式还是放在车里边所占的空间，比起其他取暖设备的燃料，它友好了很多。但丙烷气罐的使用成本会略贵一些，你也可以通过转接管连接在家用的液化气罐上使用，这样会降低燃料的使用成本。从操作角度来讲，热先生应该算是取暖器里边很方便的了。它带有电子打火，在使用前要先安装一节7号电池，点火时把这个旋钮拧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同时把旋钮和电子打火一起向下按动，这样就可以完成点火工作了。旋转这个旋钮可以调节火力的大小，它的里边是纤维网燃烧器，燃烧时很好看，散热也很均匀。要注意，在使用的过程中和结束时，这个位置是非常热的，千万不要去触碰它，避免烫伤。由于它的燃料是气罐，想必很多朋友有安全上的顾虑。我说2点关键的：第一，倾倒自动熄火，当炉子的倾斜角度大于45度时，它会自动熄火。如果我们不小心把它踢倒了，这个保护措施就不会引发火灾。第二，如果在密闭空间使用，当氧气的含量较低的时候，它也能够自动熄火，这就是它的 ODS 安全保护系统，低氧环境可以自动关闭。再来说说它的取暖效果，气炉的取暖参数看的是功率，热先生11B 在半开阀门的情况下，功率可达到1800瓦，全开阀门可以达到3200瓦。官方给出的数据，最大加热面积可达到26平方米。当然了，这个参数仅做参考，因为影响取暖效果的因素太多了，比如你是在室内使用，还是在帐篷里使用，或者在车里使用，这密封程度不同，保温程度就不同，再加上室外气温的不同，这样你都会得到不同的取暖效果。以我这么多年户外露营的经验来讲，假如你在我们北方的帐篷里边使用，它比较适合刚开春的4、5月份，或者是秋季的9、10月份。如果在车里使用，初冬也是没啥问题，因为毕竟车子的空间小，而且保温也好于帐篷。今年我会把它放到我的房车里边使用，因为它即开即热，这一点要比车里边的采暖来得更快一些。真正进入到冬天，我可以把它配合房车里边的采暖一起使用，这样的温度会更舒服一些。接下来的气温真是一天比一天凉了，我还会继续为大家实测不同气候下的使用情况，希望大家给老楚点个关注，我们可以评论区交流。